当代跟文化主义的帮助，提供这个机会，让我能够把我最近的创作的一些东西，能够有这个机会跟在座的朋友分享。那虽然说在这个创作跟准备的过程中，经历了过许多事情，但是现在回想起来，学到真的是还蛮不少，所以也很感谢有这个机会。好，大致上是这个样子。然后很可惜今天馆长没办法参与。所以也很高兴，其实今年在台湾的时间很少，所以有很多朋友都被忽略，所以也很高兴能够有，其实在座其实都是认识的，所以也很高兴能够有这个机会能够跟大家聚一聚、聊一聊、叙一叙，所以就尽量轻松。有非常老的朋友，也有小朋友，也有家人出席在后面，所以太棒了。好，那如果可以的话，我想接下来的时间再把刚刚的每一个作品再做比较深入的介绍跟讨论。第一个我想要讲的是说，当然是讲说为什么叫做无尽这个东西。它其实对我来说其实是蛮简单的，就是具体的图像，虚无的境，然后最重要的是助性。什么叫做具体的图像？这边跟大家稍微看一下。这几年我非常着迷的一些东西，就是让我非常着迷的一件事情之一，就是传统的几何图形。我这边举几个例子给大家看。这个东西是在印度民间常常见到的，这个东西叫做 Rangoli。那其实它是其实我昨天才发现，其实这跟沙坛城的做法很像，可是它不是用沙，它是用米磨成的粉。那这个事情是说，在印度民间，每一天的早上，或者是当你有贵宾要来的时候，或是有庆典的时候，会在自己家的门口用米的粉磨成粉末，或者其他的香料的有颜色的，拼凑成这样子的图案。我这边还有几个，这是其中一个，这是另外一个。那他们这个对我来讲，是蛮有意思的，就是看不管是具体的看，或者是他们的行为本身。好，再来就是，如果要谈到一些传统的几何图像的话，也是有西藏的唐卡跟坛城。这也是坛城之一。好，所以刚刚看到的那个 Rangoli， 其实有些是非常除了用米之外，他们也可以用花瓣或者整朵的花去拼成图形，那个就要花蛮多时间，所以可能是一个村落共同作业的，那这个时候就变成一个互动的一个机会。还有一个可能比较不会去注意到的，就是所谓的佛像的背光。所谓的佛像的背光，就是背后的那个光。看，了解吗？那佛像背光其实它可以做的是非常非常精细的，那它的对比几何图形的那个程度也非常有意思。这个有时候在那个山艺也还看得到，但现在比较少。那这个背光其实是一般的佛像，其实是组合而成的，所以说下面的莲花座是一部分，佛的本尊是一部分，背光又是一部分，是可以拆开的。但是你不能够只买你的背光，你一定要全部都一起买。这个我问过，所以像这个就做得还蛮不错。
这是沙滩鸡。好，所以刚刚有讲到印度的，然后讲到西藏、中国的，那再来另外一个是伊斯兰的那个叫什么地势地砖，那这个也是它的几何对比的程度是非常非常惊人的。好，这是伊斯兰。好，就是这些例子是让大家稍微了解说，我所谓的传统几何的美学或传统几何的美系的地方是在哪，是用哪些例子来构成。好，那对我来说，除了它具体的图像吸引我之外，另外也非常吸引我的是它的制作方式。好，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想象说，像盘绳这个东西，它的结构看似是非常非常的复杂。但是它的制作过程其实是非常非常简单。你只要能够有东西可以让你画直线，有东西可以让你画弧线，这就是绰绰有余，就是所谓的尺规作图。那这个对我来说是非常吸引我的东西，就是说所谓的在简单的法则，它所包含的复杂的程度，这个产生强烈的对比，是非常非常吸引我的一个地方。好，那这个是讲到这么多，所讲的是所谓什么叫做具体的图像，虚无的镜。什么叫虚无的镜？就是说，刚忘了讲一个是印度，还有另外这个东西，叫做 yantra。我先把图放在这边，这东西叫做 yantra。所谓虚无的镜，就是说，不太确定是什么样子的原因啊。很多这种属于传统的几何图形，它跟心灵的修炼都有蛮密切的结合。好，比如说坛城，它其实是一个西方世界的蓝图，你只有这个坛城，你可以了解等等的结构，修炼的结构。那这个 yantra， 在印度来讲，这个是一个冥想静坐的辅具。所谓辅具，就是说你在冥想的过程中，借着看着这个图，它可以带你进入到一个不同的领域或是不同的维度。好，所以说对我来说，它的这个产生另外一个对比。几何的图像它是非常具体的、很和谐的，但是它可以带你进入到一个虚无的境界里面。那在这个虚无的境界里面，当然一切都不是没有具体，所谓具体的这些东西，所以它就是一个精神层次上的一个对比。好，那这是所谓为什么叫做虚无的境，就是没有那个境。那对我来说，具体的图像像虚无的境，这个创作的过程的目的，或者是它的功能啊，或是对我来说所得到的收获，其实并不是东西可以挂在墙壁上让大家看，就是说是一个助心的这个练习。那对我来说，助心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那这个其实待会会再说。好，所以这个是为什么这次的展览叫做无尽。那接下来我就用一样啊，把刚刚在隔壁间看到的作品，再一一的从头再做更详细的解释。好，所以静一它是数位动画，它的数位动画的发想主要是有两个来源，一个是万字文，一个是曼陀罗。那对我来说，万字文所代表的是方，曼陀罗代表的是圆。万字文它都是直角的，所以它是一个用直线方来做代表。曼陀罗它是属于比较圆弧的弧线，它是圆。万字文是矩阵密度的变形，就是说你有一个四方形的矩阵之后，怎么样子来把它做成变形，怎么样来让它来做成有趣的图形。曲线的圆形对称。就像在看一朵花一样。后来其实发现，赏花其实是一件非常有趣的事情。其实花它是一个非常天然的同心圆的对称结构，非常非常有意思。所以，可能
做完这个之后会朝向赏花的这个地方迈进。那在做记忆的这个过程当中，让我有几件事情让我深深的体会到，就是说这些几何图形它其实有非常非常高密度的重复性。就是其实你只要一条线画够多次，它就会有一定的效果。所谓画够多次，并不是定点画，所以这条线画一次，你转1度画一次，转2度画一次，转3度画一次，你只要画够多次，拼那个数量，它就可以有很有趣的图形，重复性。还有一个就是法则的共通性，那这对我来说是一个蛮有趣的发现。我所谓什么叫做法则的共通性，就是说，我们常常在写程式或者数位创作的朋友，就常常会聊到说所谓的演算法啊，比如说要做一件事情，可能会比我的演算法比你强，还是你的演算法比我强？所谓强就是说，同样做一件事情，我可以比你快3倍的时间做到演算法。那其实对我来说，有很长一段时间，我觉得演算法似乎就是数位艺术最基层的东西，就是最底层的东西，你没有办法在更底层。那对我来说，现在似乎有另外一个更基层的东西，就叫做法则，创作的法则。举例来说，譬如像刚刚提到的尺规作图，它是一个法则，它是一个功法。那它这个功法其实可以用在，你可以用在一条鱼线跟一支铅笔上，也可以用在 PD。Processing、OpenGL 上，法则是共通的，那只是法则到了程式设计里面就变成演算法。那法则如果停在类比的阶段的时候，其实它就是所谓的工艺创作。对我来说，这对我来说是蛮有意思的一个发现。有问题可以随时提问。然后如果快睡着的话，后面有咖啡。我不知道强不强，就是，但是应该是咖啡色的，应该是他们讲。法则共通性，好，再来一个就是科技与创作的距离。这个东西其实要聊应该是聊不完，但是这几年来让我非常，我常常在思考的地方就是说，当我要做任何一件事情的时候，我会去想。这一定是极简化的，或者是最佳化的。所以对我来说，这个最佳化就是不是极简，我还能不能够再把它抽离更多的元素，而还保持它原有的本质。好，就像刚刚在讲，我现在在想演算法这件事情，但是演算法如果把程式码抽掉之后，它就变成什么？变法则，变功法。那还有没有更基层的东西？目前还不知道，也许在座有些知道说。可以分享，所以对我来说，要做一件事情的目的，其实并不是在为了达成一件事情。对我来说，乐趣是在于怎么样把它，这叫什么？抽丝剥茧，把最基层的东西引申出来，去提炼到它。好，那这其实可以在科技与创作、科技创作、科技艺术上是常常见到的。就是说，其实。我在想，我的想法在这边，我的电脑在这边，好像是很直接的，但是并不是。电脑里面有作业系统，作业系统里面有程式语言，程式语言如果没有晶片，没有 CPU 你也做不出来，你没有这个 VGA 线，你也没办法呈现出来，所以说是非常非常非常复杂。那虽然说之前有尝试过不要用电脑，用电晶体来做声音，那电晶体你还是需要电，对我来说是不能够接受。好，那对我来说，这个距离会产生一些问题，就是说，当你经过层层的距离之后，层层的关卡之后，那个创作的直觉就会慢慢的消失，而且到最后会变成一种现象，就是会变成一种现象，就是说是为了科技创作而科技创作，其实这个东西是常常大家在讲，所以对我来说，我就想要寻找说，我有没有办法，既然我知道说。演算法、程式码，把程式码从演算法中抽取出来，就变成法则之后，我有没有能够找到更直接的创作方式？
所以一旦我如果这个法则抓住了，我能不能不需要用科技？好，那这个东西，这样子的想法就让我进入到进山的构思。那对我来说，因为其实在座都是很熟悉的朋友，那很多一认识我的时候就是搞电音的，所以可能会觉得有点奇怪。但是对我来说，到最后反而画画、版画是最直接的、最基本的。一张纸、一支笔，没有草稿，没有定线，你就是一张纸在你的桌上，手上握着一支笔，你就开始画。就是对我来说，也许不是最直觉的，但是跟要管这个事情比起来是直觉多的。那这个一张纸一支笔，这个就是进山的12幅画作，12幅画作。虽然说没有草稿，没有定线，这个有一部分并不是成真的，就是说这12张里面有，我觉得好像是1张还是2张，画到最后，我有尝试用圆规来画那个定线，但是后来发现，其实用圆规画出来的效果，结果跟没有用圆规其实是差不多的。那到最后还要花时间用橡皮擦去擦那个铅笔的线，蛮无聊的。后来发现其实没有那个必要。然后另一个问题是说，其实人是很矛盾的，就是说你用一张纸一支笔画出来的东西，你会不满足。说我一张纸一支笔就只能够画1张出来，我要复制，我要印刷，那怎么办？那当然就是对我来说，版画就是解决它的办法。当然之前有想到过做捐印，但是对我来说，捐印还是有点它复杂的程度，并不是在我家的客厅能够达成的事情。因为还要写一些东西。那其实当初其实蛮有意思的，很多事情都是不经意的做完之后会发现，其实它有一些其他的影响力。例如说，其实当初做版画的原因，并不是真的就是有这么多创作的内容。其实当初做版画真正的原因是那个时候还没有买印表机，在电脑里面算出来的图，很想要把它很想要让它在纸上看到，因为没有印表机，就。有天下班经过美术社，就买一块橡皮板过来刻出来，好像没有那么困难，就接二连三一直把它做出来。好，那对我来说，在进山里面，我似乎找到一个之前没有体会到的一种创作的直觉感，跟基本跟直接的感觉。那这个时候又让我想到一件事情呢，就是创作跟生活中的重复性。其实重复性对我来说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在我的生活来讲。怎么说呢？你们会累的吗？累的话可以休息，因为我这样一直讲，我不知道说，一直讲又没有提问的状况下，好，请问，请说。就是我刚好的想法，就是你一开始在做数位绘图的时候，对不对？对。然后因为你找到了法则，所以说你就后来回来用手做，然后就开始在不管是印刷也好，或是绘图也好，然后回不到手做状态。那你本身也在做电音，那你的电音大家都听说是属于节奏性的东西，那你其实也是有法则可以猜出来的。所以说下一步你会不会跑去打鼓？打鼓吗？跟打鼓要套鼓，那个就很不基本。所以说，那你觉得你的声音有办法解构吗？对，其实这个也是一个很有趣的问题。其实对我来说，这种视觉上的几何，其实在声音或是音乐声场里面，其实也是找得到的。比如说和声，或者是节奏这个东西。那但是在所有的艺术形式当中，声音是最抽象的。那这个是最难表达的。那其实我有想，但是目前还在实验阶段当中。但是你提到的是，其实是蛮有意思。所以你也在尝试把那个所谓的电音这种电子的东西，然后再结构成也是类似手做的感觉嘛？你在没有手做的，但是就是跟几何有关的，就是这个问题。声音怎么让它跟几何有关？相位啊，相位就是几何啊。这个老朋友先离开了，好，没关系。
好，刚刚讲哪边？啊，有人发问，太棒了。好，讲重复性这个问题，这个就有一点点严肃啊。怎么说？譬如说，讲到重复性，在电脑里面重复性是很无法体会到的。譬如说像静一的那个高解析度的图，1秒25个影格，30分钟有多少影格？每一张影格是大约要花30秒的时间去算图算出来。好，我们讲的重复性，顶多就是谈这个数字而已。啊，比如说25乘60再乘30再乘30秒，就是它总共算出来的时间。好，但是这个重复的动作是电脑在做，你就只是开机让它在那边跑那个程式。那对我来说，我想要去体验这个重复。啊，比如说到了在做进山的时候，每一个线条要用手去画。那这个时候的重复性就是谁在做？是我在做。我必须要去体会到说这个重复性。好，那这个对我来说就是很有趣的地方。我们在讲生活中的重复性，生活中的重复性是到处都有的。每天起床又是跟昨天一样的一天，就是重复。跟明天应该也差不多，这是重复。每天都要吃3餐，这也是重复。好，但是重复里面，我不知道其实重复是不是最好的中文翻译，其实英文是 repetition， 重复规律重复，但是不管，但是 repetition 是其实我想要讲的这件事情。好，但是重复其实是非常非常有意思的，就是说。跟刚刚最早提到这个助心这个东西，其实是蛮有意思的。那这个其实英文叫做 mindfulness。我举2个例子哈，都是讲生活中的重复性。每一天吃3餐，其实我们都不知道，吃到最后都不知道自己在吃什么。那对我们来说，食物就是食物，并不会觉得说这一餐跟现在这一餐跟上一餐有什么重大的差别？为什么？待会我再说。是应该常常会发生这种状况。我每天晚上都要睡觉，重复的睡觉。可是我今天早上起来，并不觉得今天睡的跟昨天有什么更重要的差别。可是我想，如果是有小孩的朋友，会发现小孩一天一天都在不一样。这个礼拜看跟上礼拜看，怎么长那么快？下个月看，怎么又长那么快？会不一样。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其实这个跟心是有很大的关系。因为你如果有小孩，你是要用心去照顾他。一旦用心之后，重复这个动作会让你体会到，会让我们体会到非常非常细腻的东西。今天跟隔天跟明天是不一样的。好，这是所谓的重复性。我今天如果一件事情在重复的使用当中有用心下去的话，那它的力量是非常强大的。我的意思，举例来说好，譬如说，我每天都吃饭，每天都自己煮饭，白米饭，我可以用电锅煮，每天煮出来都一样。所以对我来说，饭就是饭，有一个鸿沟距离，就是我跟电锅就是我跟电锅就是这样。可是我如果用锅子煮，每天用水去煮，我可以煮到最后会发现，用心去煮，我会发现，我今天多加5cc，跟少加5cc，我可以吃得出来那个感觉。我多煮2分钟，跟少煮30秒，会有不一样的差别。那这个时候，我跟你的距离就不是我跟电锅的距离，我可以去很细腻的去体会到说东西的变化，对我来说，这个是东西的本质。速度其实不重要，电锅按下去就按下去，它起来就吃了，那没关系。但是我如果能够去了解到、体会到说，这个米在水里面煮的那个感觉，我不是讲，感觉像日本漫画。但是对我来说，好，譬如说另外一个东西，譬如说庙里面的和尚，日复一日都是一样的生活，感觉很无聊，会不会很无聊？我想应该是不会，因为如果说有用心去体会的话，譬如说我之前有一段时间，以前觉得很不幸但是现在觉得很幸运，说每天早上6点必须要出现在同一个地方，1年的时间几乎365，周一到周五都要这样做。当你有机会做这种事情的时候，你会发现
我这个礼拜一6点站在这个地方，看到太阳起来的时候是在这个位置。下个礼拜一，好像到了那边日升的时候是在那边，你会很直接的去体验到说太阳日出跟着季节在变动。那这个时候改变的是什么？太阳没有变，你也没有变，但是改变的是你跟这个环境的关系。那这个改变的关系跟如果没有重复性是做不到的。好，如果我今天每天的生活都跟昨天不一样，明天的生活又不一样，那对我来说，生活就是生活，没有说有发文太好，请说。那问一个我觉得蛮有趣的问题是，刚其实敬业的时候没有讲到法则的共通性，但是刚讲的共通性其实比较像是在讲类比跟数位之间一些创作上的一些。大家听得到发问的问题吗？可以。好。那但是如果把现在讲的变化，其实是在生活跟创作之间，你会觉得那个变化其实是你在追寻法则这个概念的时候，在找的东西嘛？会是这样解吗？如果我了解你这句的话，你是不是说，比如说我们刚刚讲到的法则的共通性，是其实某方面也是还是停留在技术层面，就是不管是数位或是拿刀的方式。对。那现在是说把这个法则的共通性再导到生活里面，这样。对，其实对我来说，这应该是我做这一系列作品最大的收获，就是说发现这个法则的共通性，其实并不是在艺术上面，在生活中也找得到，但是只要就是它有2个参数，一个是重复性，一个是助性这个动作。如果这2个动作都能够，如果重复性是真的，如果助性也有做到，那它是对我来说就是可能是一个非常有力量的东西。好，那其实你讲这个问题也很好了，就是对我来说，我们常常会听到人家讲说艺术是用来美化生活的，艺术是无所不在的，常常听到这种事情嘛，对不对？那以前听到了，说教，艺术什么无所不在，艺术是什么美化生活。但其实如果在想共通性这件事情，其实其实是真的是可以体会到艺术是无所不在的东西。譬如说煮米，我有规律性，我可以去体会到说煮饭的美，对我来说这个是很美。虽然我不是煮饭，我现在做面包，但是做的还不是很好。但是已经在这个方向中，发现说，其实这个法则似乎是无所不在的。那对我来说，这个是比做出来的东西能够挂在隔壁间还要重要的一个最根基的东西。好，我想科技与创作的关系，这个刚刚其实也有稍微提到，有问题吗？没有。对，个人的意义啊，就是刚刚讲，其实这个法则的共通性，它并不是停留在，它并不是局限于，看不到吗？下巴，看得见吗？好，那近视，其实对我来说，这次作品比较重要的，但是不是偏好，比较重要的是1跟3，1是启蒙，3是让我真的是有感受到的东西。4的话。有趣的东西是这个同形映射，英文是 conformal mapping， 也就是说你把一个2D 的东西先投影到规则或是不规则的3D 物体上，然后把它投射出来的东西再硬压回2D， 就会产生很有趣的事情。好，那接下来的时间我稍微讲一下2在哪边。那其实那个时候其实这些作品都是自己在家里做。那当初在讨论这个展的时候，
毕竟是科技艺术嘛，总是要互动。那个时候进二就是安排互动的作品，但是其实互动，其实大家都看过很多互动的作品，那好坏就不予置评。它是有很大的问题。但那时候我也想了很久，说怎么样子能够真的做出有意思的互动作品。那后来直到我在进山做到一半的时候，在发现万字文这个东西的时候，后来想到一个事情，就是说，我想要本来是打算把现在放高90度投影的一间房间，在开展的时候是漆成白色，然后在展出的过程中，每天就是开馆跟闭馆的中间，我会亲自到展场用万字文的方式把那一间涂满。那个其实对我来说就合乎两个参数，一个是重复性，另外一个是互动性。如果有人来看，你稍微跟他做互动。那对我来说这是一个外在的条件。对我来说内在也很吸引我，是说我从还没有一个机会是能够在一个这么封闭的空间做这么强烈的重复动作游戏。虽然说之前有因为一些工作关系，有做过重复性相当高的工作，但是还没有像这个样子。所以那个时候到最后其实是非常希望，或是非常想要来做进二这个画万字文的作品。但是后来因为一些复杂的因素，没有办法做出来。所以在座如果有哪些空间需要可以让我画的话，请再告知。其实我觉得是蛮有意思的。所以这个是进二，就是说，很抱歉，本来是4件作品，那其中有一件因为现实的关系没有办法做出来。好，那我可能稍微再来谈，最后一点点时间，可能稍微来谈之后发生的一些事，之后所发生的一些事情，或是以后想要做的事情，在做完这4件作品之后，就是好久不见。好，那我要切换一下。好，那后来发现这个法则的共通性之后，其实对我来说，体验或是用手去做是非常重要的，就是能够亲身经历一件事情是非常重要的事情。比如说用手去画，所以说我就花蛮多时间在画图这件事情。那对我来说，当然画图，因为本身并不是受过这一种训练。但是对于法则或演算法又很有兴趣，我就无意之间找到了一种很有趣的画图方式，能够画出来像我这边稍微翻给大家看一下，就是多边对称的东西，像这个样子。也就是你这些东西都没有打稿吗？还是有用那个规线？这个有，就现在看到的这都是有打稿的。但是这个打稿是是蛮有趣的，怎么说？它这个创作方式是说，你拿一张描图纸，然后斜线对折，你就有一个叉嘛，然后再直的横的对折，你就有一个十字。那这个叉跟十字就会构成8个等份，懂我意思吗？知道。好，那这个8个等份的时候，你只要画其中的一个等份，画完之后对折，描过来，再对折，再描，对折再描，所以你可以不断的做镜面对应对称的画图方式。那对我来说很有趣的就是说，其实这跟程式设计是一样的，演算法是一样的，就是说。其实到最后构成的图形，
是这个法则生成出来，并不是我所设计的。我所扮演的角色只是在这个纸面上画一些线条，但是透过这个折纸几何的过程当中，这个法则会把最后的图形会画出来。这个其实是对我来说是蛮有意思的东西。那现在然后后来又发现，在这个我就不太确定看不看得出。那光是折纸的本身啊，它也可以折出非常几何的图形。它的线。那譬如说，但是我还不太确定这些能够拿这些来干嘛。最多就是现在也是把它拿来做成版画，那这也是现在在做的事情。大致上就是有其他问题吗？有问题吗？还是想要吃茶？2点56分，太棒了，时间控制在。未来的计划案听起来比较像是就是手做的绘图，那有声音的部分吗？有其他想法吗？声音目前还没有，但是有投影。譬如说，我不知道有没有一个人已经看过类似的作品，或者是等等，就是说把投影跟传统画作结合在一起。譬如说，假设我这边墙上挂一个画作。但是你当然那个框就要稍微做一些特殊的设计。你有一个画作，这个画作是既定的固定，可是你可以在它的周围做投影。那你当然这个中间你就要可能要做一些把它那个空间预留起来，或者是你投影的内容跟画作的线条能够产生互动，就是画作跟投影结合在一起。那我觉得这可能也许是可以实验的东西。还有再来就是说，像这个传统的宣纸啊，其实是透光度蛮高的。那你可以在你的纸上做一些既定的绘画，然后用背光投影的方式，在上面做一些变化。也许，这是我讲的。如果重新看到有类似作品，比我先做出来的，所以类似像，但是声音对我来说，其实声音还是还是处于一种非常抽象的一件事情。也许是好事，也许是坏事了。因为好事是说，它是这么的抽象，它不受任何具体的东西拘束。对我来说，像画这些东西，其实还是非常具体。虽然说它抽象的代表某一些事情，就是线条就是线条。那声音其实对我来说还是非常抽象，我还没有办法说有这么直接的。虽然说演算的法则，你是可以把这种画对称的方式直接引用在节奏上，节奏的生成。可是你听到这样的节奏，跟看到这样的图形，似乎这个关联性就还要稍微再研究一下。我问一个问题，我麦克风。那个，因为你刚刚有讲到啊，就是说你很注重就是你的对，譬如说物件本身，像是你本身，或者是你不想要电脑，就是你跟笔跟纸这样子去做。可是因为以我自己的经验啊，我会觉得说，其实你用的物件越少。那其实那个是越难做。对啊。对。那有简化。对。要譬如说我是平面设计师，那其实我只要会1-2个软体，然后我就可以做很多东西。那其实学软体的过程，比用你去拿铅笔练习画直线，其实我是觉得反而简单很多。那所以说这整个感觉是个修行的话，那。现在我想问的就是，要是你是用这样子的出发点，你有没有一个
就是一个期限，就是说我到底要跟这支笔练到多么厉害的程度，然后这个作品才算是完成。你有懂我意思吗？就是什么时候喊停吗？对，因为其实是这种感觉是没有办法永无止境的。对，永无止境。对啊，其实对了，是这种是永无止境的，但是对我来说，画到累就可以停，这很简单的，就是比如说一张纸画满了就停，你就一张纸画满就可以停，没有很深奥。因为我只是觉得就是说，因为像是古代的那些人，比如说那种什么印度人在排那个你刚刚看那个什么米的粉，不是米粉，米的粉。对，米的粉的东西，感觉他们好像是要修行，可能比如说5年10年才就是没有，像他们那个家庭本身是早上起来，第一件事情就是做那个事情，那是他们信仰的一个部分。我觉得就只是比如说你要光是去画一条直线，或者是你去画那个圆，那就是感觉要说自己要求用那么高画，会不会你花了非常非常大的时间，非常长的时间，然后就只是为了去专一个很小的细节，那这样子？其实某方面了解的问题，但是其实很多事情在做的时候，其实是不需要去想它的结果，或者想到什么时候要做。对我来说，有意义的是在那个画的过程。那能够画多大，或是画多细，或是画怎么样，那个其实是其次的。你懂我意思吗？了解。对，大致上是这样。还是以体力为主，体力是蛮重要的。谢谢老师。这是弟弟，新锐设计师。刚刚的问题是没有串通嘛？现在这位是大伯，请说。我不晓得要称呼你李博士还是李大师这样。俊松的。不过既然你是一个艺术家，又常常讲很多很哲学的话，我要问一个问题，这不是挑战。没有，不敢。也不是挑逗哦。不敢。不过呢，你从很犀利吗？对，非常犀利。从你的最后，因为你今天的主题是无尽嘛，可是你最后呢，不小心用了一个例子，就是说，我可以用一个八面体的一个形式其实我只要做了1/8，它在规则的法则的情况之下，它就塑造了好像无穷的境界的样子。可是你如果努力去分析的话，它还是有一个法则。所以你到底要去这个说明生命命运可以是无限的，还是不管你怎么样的奋斗，命运都在法则之下被框框，你逃不出命运的框框。我觉得这问题够不够犀利？这个我要坐下来回答。好，其实这个问题其实也不用坐下来，站着就可以回答。对我来说，法则的用意只是提供一个去体会重复性跟镀锌的工具而已，它并不是最后的重点，它跟其他事情都没有关系，它只是提供一个可以体会到重复性跟镀锌的一个条件的。那其实最后的重点其实是在于说，在做的当下体会到有更基本生命上的一些东西，就是这样。所以它其实并不是说。法则并不代表空旷，法则它只是一个工具，就像文字它是一个工具，程式码是一个工具，画布是一个工具，画布并不是画本身，就像这个太棒了，挂在墙上的画并不是艺术，播出来的画也不是艺术，真正艺术是什么？是创作的过程，是看不到的东西。所以说，不要去误会说把法则当成一个现实的一种框架，或是一种奋斗的什么？你刚说奋斗的。所以你认为命运会不会受限你？
技术，或者受限于法则，还是法则会受限于命运？那这个要看说你认不认为。要坐下来讲。没有，其实也不用了，站着就可以了。就是说看你怎么样对命运做定义啊？你觉得命运，你说命运吗？你觉得命运是用肉身来做定义呢，还是用精神来做定义？肉身当然是我累了就要睡觉，我死了就死。但是精神上的命运可能就不能够用这样子的方式来定义。所以说，你问我这个问题，那我可能要先问你对于命运的定义是什么？其实我想说的是你的无穷跟法则之间无穷会不会受限于法则？就受限于你的技术，还是说技术呢会不会掌握到你的无穷？从开始到现在都还没讲无穷这两个字。无穷是你今天的主题，你自己讲。无尽，对不起，无尽，对，无尽是受限于法则，还是法则呢可以受限于无尽？其实他们两个关系并不是一个受限一定往一边，他们是相依相存。你如果没有法则，就不能够有体会到这个虚拟的无尽。所以说，它并不是对立的，它是相依相存。就像今天如果没有坏，你就不知道；没有好就没有坏，它其实是对立，就像白天跟晚上，它是和平共处的。成教，谢谢。不会不敢。真是太多朋友来，让我觉得非常高兴。所以，我想如果没有更犀利的问题的话，那就茶点吧。所以最后我还是想，这没有最犀利的问题。没有很犀利。这个不是家人，这没有串通好。我是陈设计师，就是你刚才提到的说把城市把它变成一个就是重复性的东西，对，把它变成一个可以抽取出来的一个元素。请说。对，然后在城市里面，我们称为就是模组化，把这个过程称为模组化。然后模组化过程中，其实写的到最后啊，其实是可以就是单向就是一个线性时间走下来，其实也是可以用类似编织的方式，用另外一个模组把它穿插，那个有点像针织的方式把它穿插在里面。对，那意思就是说，其实你把它取出元素的过程中，你的重复性其实不一定是要单方面，就是一个比如说线性下来，也是可以多个维度把它编织在一起。我的就是意思就是我目前记得这个原因。所以你这个不是问题吗？你这个是 OK， 但是我不太了解。就是其实它就是你把它模组，就是把它抽取元素之后，你之后的就是把它创作之后创作其实是可以把它就是重复性，就是它重复性的维度其实是可以很多维的。对，不是只有一维这样子。当然，就是说其实但是要看维度定的，比如说像有些时候像那个它的维度是以 reflection 的算。就是说像8点分，它已经算是 multi-dimension。但是你讲这个问题跟刚刚夏爸有稍微聊到，就是说，其实像那个 tiling 或是密铺这个东西，也可以把它引用到3维，那其实也蛮有意思的。可是，对，就是会蛮有意思。但是要画多维度的，可能纸跟笔就比较难画一点。也是有4个种，就是2D 投影到3D， 然后3D 再把它转成2D 的东西。在设计的过程中，并没有实际去操作这件事情。谢谢。还有其他的问题要分享？还有一个号称非常犀利的问题。好，请说。刚刚你提到说，我们的成就不在最后挂在墙壁上的一些作品，那么是过程，这个是让人家非常感动的一件事啊。就像很多人谈到感情的时候也这么说啊，是因为曾经拥有啊，而不是一定要在一起呢才是最完美的结局。但是呢，你有没有听过老子呢？
他写过那几千个字呢，是因为他要突破传统，要走出成本的时候，却被一个成本的所谓挡下来说，你一定要留下你的一些话，我才放你走。结果我们到现在几千年来，要不是他当时被体制限制留下那几个字呢，那我们其实都不认识老子，我们没有办法去分享到他的成果。所以呢，如果每一个人像这么有成就的人，你只有过程，我们看不到你留下来的作品。那这样子，我们如何去跟你学习？如何去敬仰你？如何去分享你的成果？我会不会把我的 email 留下来？我的 email 是，真的要留吗？也是可以。手机就不用留了，就是这是本人的联络方式，所以有任何犀利的问题，随时可以请教。可是这个东西，简短来说，其实刚刚讲那么多，就说什么，静跟法则、体制跟东西，其实这个都不对立，并没有说是要对立，就是体制跟体制是没有问题，创作跟创作也没有问题，所以总是有办法。现在科技这么进步，一定是有办法可以把东西分享，跟大家做一个交流。好，那还有问题吗？可以有更细接受开放的。好，所以这个刚刚看到这个最后一个图像，这个是这是我回来之前才做完的一个版画，那还蛮有意思的，跟刚刚有一些不太一样的地方，那这个就下一次吧，等奥运完之后再做多一点，努力做多一点给大家，跟大家分享。好，那就应该是这样。